形容的难过，远超乎大家的想象，但是我相信，为了他最爱的小珍，为了他的宝贝，我想形容会走过来的，好不好？我跟小珍说，他留给大家永远最美丽的回忆，而且我相信了，刘真在所有人的心目当中永远都是最美的那个样子。因为我一直记得我们那时候，他是我们录快乐有够证，那是一个法律爆笑剧，他是主持剧，那是一个用短剧的方式呈现，那我想那也是小珍大概第一次尝试在短剧方面的演出。你会发现不管任何角色他都能够演出就是那么漂亮的样子。那有时候编剧会在里面会编一些跟舞蹈有关系的，因为大家都知道那小珍这是无人能及的强项，所以如果要是剧里面有舞蹈的角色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它不只是漂亮美丽，它突然之间就像一只凤凰飞出来一样，你那时候才知道什么叫永远的国标女王。那谢谢小珍留给大家这么美好的回忆。有跟对，形容的难过，远超乎大家的想象，但是我相信，为了他最爱的小珍，为了他的宝贝，我想形容会走过来的，好不好？辛苦你们了，辛苦你们了，不好意思啊。不好意思，拉进去，谢谢，